百年橄榄树下的咖啡店生长园区橄榄树庭园咖啡广场正式开幕，不少民意代表前来共襄盛举。这里是由县府提供场地，委由残障服务协会经营管理，主要目的除了提供身心障碍者交流与学习环境，咖啡店盈余更能帮助许多身心障碍朋友度过困境。开幕以后的情形是对我们来讲的话是非常有那个一种那种舞蹈啦齁，还是那个收益的那个增加齁，都会有一点帮助。当然是有人来买对我们协会是有点帮助啊，是不是有收入啊，当然是很好啊。社会处长吴丽雪与残障服务协会理事长王秀英呼吁社会大众，想品尝咖啡时别忘了橄榄树下的咖啡店，且在消费的同时也能做爱心，帮助弱势团体。如果你没有看过百年的橄榄树的话，可以到这个地方来。那橄榄树就是结实累累哈，尤其它盛产的时候，可以一边喝咖啡一边看到我们的橄榄树可以摘下来。那另外这边都是主要是我们的身心障碍朋友在经营在处理哈。那其实如果同时喝咖啡，同时可以做爱心，那帮忙我们这个身心残障服务协会。屏东有个身心障碍的广场，可以让身心障也来这里，也欢迎说民众来这里，在这里喝我们的咖啡，让我们盈余可以帮助更多的弱势团体。橄榄树庭园咖啡广场就位于屏东市胜利国小斜对面，除了有餐点及饮品服务，提供身心障碍者培训第二专长的机会。此外，身心障碍福利园区内还有室内空间可作为上课教室，未来将与社会处合作规划多元的电脑及手工艺等课程，提供身心障碍者学习的机会。屏东新闻张如英、刘建荣采访报道。